总裁，这是万动科技的千金，牛津大学保送硕博，金牌律师，从未败诉，咨询费高达6位数。太强势，不要。悦城资本的山本小姐，长相甜美，温婉淑贤，从小到大从未撒谎。太古板，不要。杨康集团的孟小姐，能干利落，高中就为家里拿下2个亿的单子。太精明，不要。总裁，你要是再不挑一个，老夫人又得啰嗦了。我自己的婚姻，我自己做主。这是我为你选中的未婚妻，看看吧。我哎呦，诗诗的奶奶啊，是我的手帕胶，如今她去世了。临走的时候，她还惦记着唯一的孙女，我一定要替她照顾好这个孩子。你的父母又走得早，我只是希望我死前能看到你成家。好吧，我同意。那说定了，快去准备求婚和订婚的礼物吧。对了，银行里存放的那枚戒指也拿出来。那枚戒指价值上亿美金，真的要娶？当然，我的未婚妻必须值得最好的。钱呢，臭丫头！今天你不给我钱，我不会轻轻放过你的！我工资卡都在你手上，你不是已经用完了吗？你外婆不是留给你20万的嫁妆吗？在哪儿？给我拿出来！那20万早就被你赌完了。我真的没钱了。没钱？那你不会去赚啊？哎，我听说陪酒公司很高，你就去那儿做兼职赚钱。让自己的亲生女儿去那种地方，你还是个人吗？养儿防老嘛，我生你就是为了让你给我挣钱的。就是去卖也是应该的。你赶紧给我换上。来了，进来。哟，新来的，长得挺漂亮的。是，这丫头从小就水灵。您瞧瞧这手臂，您瞧这大腿，还是个雏呢。过去。老赵，这就是你的不对了，都是正经人，别说那些个粗话，吓着人小姑娘。哎，大裤衩呢？嘿，老赵，你这就不诚实了，你怎么能骗我兄弟呢？兄弟，都是哥们儿，我也就不瞒你了。兄弟我吧，当女人没多久，这处女膜吧也是刚做的，还硌得慌。不过兄弟的业务能力，你放心，非常熟练。你要是不介意的话呢，咱俩就凑合过一晚，交个朋友，咋样？你胡说些什么呢你？哎呀，妈的，肚子又开始疼了。这电线杆上的小广告，真不怪我。你闭嘴！你说什么？小问题，小问题。哥们儿就是有点
爱他没他，小问题，小问题。哎，老板，你个贱人！好好的一门生意啊，就这么让你给毁了！拿女儿做生意，你还是人吗？在我眼里，没有女人，只有钱。今天你不从也得从，跟我走！走！放开我！赵思田生母早逝，生父好赌成性。赵思田不仅要打工赚学费，还要还他爸的赌债。不过他本人性格单纯善良，人缘也不错，倒是个有担当、有责任的好女孩。她现在在哪儿？据说今晚被他爸拉去饭店陪客。哎，总裁，换身衣服。你爸既然把你交给了我，我就不会让你吃亏的。今晚只要我舒服了，你爸的债就一笔勾销。得赶紧想个办法脱身才行。哎呀，王总，还特意换身衣服。哎。别急嘛，这里是借据，只要您签个乙环，今晚你想怎样，我都乖乖听您的。淘气。啊，嘿嘿。范总，不进去把赵小姐救出来吗？我们现在进去，岂不是打扰她了？哎呀，王总！哎呀，王总，我突然肚子有些不舒服，等我上个厕所回来嘛。你当我是傻子啊？签完字就让你跑？你放开我，我有毒的！不要碰我！别，不要碰我！你叫啊，就算叫破喉咙，也不会有人来救你的。他妈的，谁呀？范总。喂。谢谢你救我。去把衣服换了。你谁呀？为什么要带我来这里？只是有人想见你罢了。放心，钱不会少。像你这种人，不是为了钱什么都能做吗？夫妻自负，我以后绝对不要和这种人有任何关系。你是思思吗？来来来，快坐下。这些年你在外面吃了不少的苦吧？还好。别怕，从今天起，你就是我范家的孙媳妇了。什么？什么？我不同意！我才不要和他结婚，他狂妄自大，别光脸看人。我狂妄？我哪里狂妄？
我哪里自大？我哪里鼻孔里看人？我看你真是厚颜无耻，毫不自爱。好了好了，别吵了，你平时不是这样的，今天这是怎么了？你别怕，我跟你奶奶啊，秦凤雅是手帕交。你奶奶生前我们一直有联系，我也知道你爸对你不好，所以啊，想接你到身边。我奶奶，谢谢您的好意，我过得挺好的。哎呀，哎呦，其实我也快不行了，只想临死前看见你们成家立业。如果你们不同意，我死了算了。奶奶，你说什么呢？哎呀，我考虑一下，您先看病吃药好吗？一言为定，你们商量一下什么时候订婚，我这就去看医生。这套以退为进不错啊，3言2语就把范氏夫人的位置拿下了，手段还真是了得。真是狗咬吕洞宾，不识好人心。这里边有3000万，就算刚刚的报酬，正好还清你家的家债。等奶奶病好了，我还会给你1000万，足够你下半辈子衣食无忧了。我的债务自己还，不需要你的施舍。哼！难道我误会他了？总裁，你就这样让赵小姐走了？去查查他在哪儿工作。哎，范总，赵思甜前1个月刚入职蓝恒。蓝恒啊。总裁，您都有好几个月没来蓝恒了，今天突然过来，是因为赵小姐。例行视察。哎呀，迟到了。范总，赵思甜，眼神这么好啊？那下午的文件要是错了1个字，扣你1个月薪水。啊。都怪昨晚那个神经病，害得我回家太晚，现在迟到了。站住！赵思甜，叫你送个咖啡怎么这么慢？你知道副总监等了多久吗？这新人刚来没多久就得罪了副总监，真是倒霉。听说副营总监是范总青梅竹马的女友，谁敢得罪他啊？真是便宜那个狗仗人势的江苏冉了。店里排队的人太多了，再说你想喝自己去买不是更快？总监叫你干什么就得干什么，谁叫你只是一个小小的实习生呢？活该只能跑腿，不愿意就滚呗。好，我去。对不起，是你，一鸣哥哥，范总。范总，你知道你撞的什么人吗？这可是我们公司总裁，赶紧道歉。对不起，范总。没想到他竟然就是我们公司的大老板，完蛋了，他一定会把我开除的。一鸣哥哥，你没事吧？毛手毛脚，范总您别担心，我立刻开了他。从明天开始你不用来了。赵思甜，还不赶紧滚！我说的是你。一鸣哥哥，你是不是搞错人啦？通知人事，立刻解约。什么事？
刚刚谢谢你，这还是第一次有人替我出头。衣服我帮你去洗了吧。不用，我只是为了整顿公司风气罢了。拿去擦擦，别误会啊，我只是怕奶奶看见了担心。哇，我收回之前对你的评价，范总，您是个好人儿。你到底为什么这么在乎钱啊？你到底为什么这么在乎钱啊？钱呢，臭丫头！今天你不给我钱，我不会轻轻放过你的。钱这么好的东西，谁不想要啊？更何况像您这样的大腿，范总，以后记得多多关照哦。多多关照哦。轻浮！我竟然以为他是个不图名利的人。又遇见赵小姐前，您可从不会生气，更不会当众裁员的。我就没有遇见过这么厚颜无耻之人。说不定赵小姐有什么苦衷呢？能有什么苦衷？这就是近墨者黑，那样家庭出来的人自然秉性恶劣。我以后再管他的手，我就不姓范。爸，为什么不接我电话，还换了出租房？你是不是防着我？我们出去说。出去说什么？出去说？你也知道你对不起我，所以躲着是吧？我们先出去。出去是肯定要出去，不过你得先离职。我不要，我为什么要离职？因为我已经答应了王总，把你嫁给他，今天就结婚啊！范总，要不要找人处理一下？不用。你疯了！为了那几块钱就要把我给卖了？王总出价100万买你，你也不看看你自己什么货色？除了王总，还有谁会出手这么阔绰要你？识相点，赶紧跟我走！他出再高的价我也不要，你把钱还了。这可由不得你。王总的钱我已经收了，要退婚你自己想办法还了吧。钱是你收的，凭什么要我还？没钱废什么话？赶紧的，给我走！救命啊，保安大哥！这个人我不认识，快把他抓走！你跟我玩赖是吧？哼，那我也不用给你脸了。看看这是什么？这照片是从哪里来的？我调查了，蓝行最注重名声，像你这样私生活混乱的员工，一定会被开除。天哪，谁知道从这种地方出来的人身上有没有传染病？以后我们还怎么放心上班呢？放心吧，范总向来厌恶这种滥交的人，一定会开了他的。这照片是从哪里来的？我看还有谁护得了你？我有未婚夫了，我未婚夫知道你与女二嫁，绝对不会放过你的。杨子佩，你骗谁呢？
像你这样低贱的女人，怎么可能会有人看得上？就算你有未婚夫，也不过跟你一样是个臭打工的穷乞丐。我未婚夫是……不行，我不能说是范总，而且他也肯定不会帮我的。怎么着？有本事你把人叫出来呀！他马上就会过来。我警告你，谁立刻滚！嘿，我不滚又怎么样？这全城除了范一鸣，还没人敢跟王总叫嚣。怎么着？你想说你未婚夫是范总不成？我不能把范一鸣说出来，但我也绝不能跟他走。我该怎么办？放开我！谁能来救救我？求求你们！谁能来救救我？啊，谁呀？我就是他未婚夫。我就是他未婚夫。一鸣哥哥，你在说什么啊？我怎么听不懂？我是赵思甜的未婚夫，这句话很难理解吗？原来范总就是赵思甜的男朋友，居然还是未婚妻，真是看走眼了。没想到赵思甜竟然有这样大的来头。你怎么会无缘无故喜欢他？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一鸣哥，你说过你会娶我的。慧颖，婚姻的事家里长辈做决定的，你以为什么事都由着你胡来吗？不，我不信，这里面一定有问题。范一鸣，你必须给我解释清楚。我跟谁结婚还轮不到你管。不好意思啊，打扰大家了，我先带思甜走了。啊，等，别走，潘总，我是你岳父啊，潘总。苏阳，赵思甜，我不会放过你的。